果然在说他。真删了。哦，来了。这个影片真的超级好看，他俩的配合不对，是不是把你耳朵弄伤了？没有，只是碰到了一下。我以为很严重。我刚发那句话是故意的。你买这个干嘛呀？多难吃啊！我觉得还行啊。请别人吃拉面倒是大方，自己在这吃廉价热狗。有人跟我说，这热狗难吃至极。我就是想试一下，看看到底有多难吃。那我跟你说屎难吃，你要不要吃一下？怎么，你吃过啊？哎，你对小美女到底有没有意思啊？干嘛去啊？洗衣服。